看着这道菜啊，我仿佛看到了别人的爱情。这颜色绿绿的啊，好看，吃。这种感觉啊，特别像一个字。这两天啊，有一个粉丝私聊我啊，说是大厨，你看能不能用黄瓜做一道美食？像我这么宠粉的人啊，这必须得安排。蓑衣小黄瓜，味道顶呱呱。首先准备像极了爱情的黄瓜2根，切掉头尾，用筷子固定在黄瓜底下，刀和黄瓜呈90度竖着切片。切完后再将黄瓜反过来，用筷子继续固定，刀与黄瓜再呈45度角斜着切片，轻松一拉就成了蓑衣黄瓜。为了补充点营养，再准备几个煮熟的虾仁，接着碗中放入1勺糖、2勺醋、1勺老抽真是酷，撒入盐，放入蒜，倒入老干妈就是干。将调好的料汁慢慢浇在黄瓜上。这上桌前啊，要表演一个才艺，来给这道菜呢注入灵魂。分数也只用了1分钟而已。完美出锅。城市上鱼3伏热，秋光先到野人家。